杨洋明承认不小心驾驶等罪，判监18日，罚款2000蚊，停牌2年。佢获准保释等候上诉。原名林明乐嘅杨明去到东区裁判法院应讯。佢旧年8月喺半山马纪仙峡道发生交通意外之后，拒绝提供血液样本被捕。早前承认不小心驾驶，车窗玻璃透光度不足两罪，拒绝提供血液样本罪就唔成立。 裁判官以監禁30日為量刑起點，認罪扣減刑期之後，最終判監18日，罰2000蚊，停牌2年，並且要上駕駛改進課程。